这节课是关于对焦板块的小节课程，我们也可以把平时的拍摄场景分为2大类来完成你的对焦工作，这样子没那么混乱。第一大类是静止物体如何完成对焦，第二大类是运动物体如何完成对焦。我们接下来分别给大家演示2个场景。先来看一下静止物体的对焦操作，比方说我要拍的对象它就在画面中坐着不动，那么叫静止的对象啊。那背景有没有人走来走去那不关你事，我只看我的拍摄对象它是不是静止的。然后静止物体的对焦呢，其实任何一种都可以啊，任何一种你都可以完成对焦。比方说我们可以选择手动对焦，然后转动对焦环让它变清楚。我们也可以选择这个自动对焦，要把对焦框对准你的物体半块门让它变清楚，对不对？那么在设置对焦参数之前，拍静止物体前面讲过了，我们要先控制曝光3要素，以控制画面的效果以及曝光，对吧？那比如说我控制 F 值，控制 2.0 啊，得到一个背景虚化。我们再控制快门速度1/100，得到一个物体不会晃动模糊的效果。最后用感光度控制一下画面的亮度，让亮度变到正常，然后确定。然后下一步，如果是静止物体，你可以选择为手动对焦，然后转动你对焦环。我会放大的原因是因为我的这个菜单里面我打开了手动聚焦助手啊，这个我在手动对焦那节课都跟大家讲了，手动对焦助手、对焦确认以及那个峰值对焦。然后注意看，我在转动对焦环的时候，物体会把我对焦框的物体放大，同时我的焦平面所在物体它会有一个黄色的线条描出来，看没有？哎，描出来了。好，表示这个时候焦平面在这个物体身上，你按快门它会回去，按下快门拍摄完成，然后回放照片，那么这个物体就拍清楚啦。这是静止物体的拍摄，你用手动对焦也可以完成，那么我们用自动对焦也可以完成，并且静止物体这2种都可以完成。那我更建议大家选择 F-S， 因为它的对焦会没有那么的费电啊，因为它只对焦一次嘛，对焦完了就停了。那如果是我们选择这个 AF-C 的话，它会一直在马达在工作，所以就会导致费电。但是静止物体你不需要一直工作啊，你只要按快门一次就可以了，对吧？然后我们选择了自动对焦过后，我们就会有多了一个参数，点击 Q 按钮的这个就叫区域模式参数。静止物体的话，我建议大家可以选择为这种单点，然后确认，再把你的对焦框对准你的拍摄对象，然后确定。注意了，我移动的是里面的小框啊。你看到有个大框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开启了汽车识别，你可以找到这个地方，然后去把这个汽车侦测对象把它选择为关闭，然后确定。它就只有一个小框了，你把小框对着谁就会变清楚。然后在下一步按快门，它会马上让焦平面挪过去，按下快门拍摄。那么这个照片我们就把这个小汽车拍清楚啦。这个是 AF-S 的这种对焦模式拍静止物体。那么静止物体 F-C 当然也可以，但是没什么必要啊，因为操作流程是一样的，依然是选择 F-S F-C， 再点击 Q 按钮，找到对焦框，就选择为这种单点，再按快门对焦，按下快门拍摄，拍摄完成对焦。静止物体它就特别简单。你要再来看一下运动物体啊，运动物体相对比较难一点点的了。那么在设置对焦参数之前，拍运动物体，首先我们要把快门速度先调一下，对吧？因为只有快门速度可以帮助我们抓拍，所以我需要把快门调快一点。然后第二步我们可以控制 F 值来控制景深，比方说我这个时候也希望得到一个比较浅的景深，我就控制为 2.0。最后我们再控制感光度来控制画面的曝光亮度，哎，这样子差不多合适了。然后再下一步啊，注意看啊，运动物体的对焦，首先你的对焦模式必须选择为 AF-C 连续自动对焦，因为这样子才能够确保你按快门的时候对焦马达一直在工作。然后第二步你需要点击 Q 按钮去设置你的对焦框的大小，这里也有2种思路。第一种是选择单点确认，再移动你的框对准你的拍摄对象，然后按快门让它先变清楚，然后物体移动的过程中你必须跟着它走，你看跟它走，然后回放一下看能不能拍成功，点击照片回放。那么焦平面确实是让这个物体变清楚了，同时我们用1/5把它拍到了一个瞬间，所以这个是运动物体的拍摄第一个思路。第二个思路，我们还可以启用相机的物体识别啊，比方说拍人你选择人脸识别开启，拍摄汽车你选择汽车识别选择开启。然后下一步注意了，一定要把我们对焦框选择为这种广域或者框大一点点的，然后确定。按快门，相机会在这个画面中去识别它的拍摄对象。比方说我们把这个汽车，或识别到汽车就跟着这个汽车走，你看汽车移动它也是不是移动，相对移动了，它框也会跟着它走。那如果你发现你的拍摄对象它不在这个监测范围内怎么办？
没关系，我们可以把它关闭，就假设它不是啊。关闭过后呢，我们可以启用对焦框里面的这个广域跟踪，要确定，来注意这个框里面是不是有个小框啊？你把小框先对准你的拍摄对象，然后确定要不要关门，小框会抖动，要物体动，它会自个跟下去，对吧？它会自动识别到你要跟的物体，它不知道你要对谁，但是它会帮你跟上这个对焦。你看我远一点、近一点、左一点、右一点，它都可以完成对焦，时刻让这个物体变清楚。按下快门拍摄，那么这个照片我就可以把它抓拍到一个瞬间，然后同时这个画面曝光用曝光3色控制的对焦跟上它了，没问题。运动物体的对焦大概就这样子一个流程。那这是关于这个相机如何完成对焦的知识点。所以你会发现，其实运动物体它反而是更难的。但我更建议新手在前期拍摄的时候，一定要刻意去练习运动物体的对焦拍摄。因为如果你运动物体都可以完成对焦了，那么静止物体它会变得更加简单。那关于这个对焦的知识点讲解，我们就讲到这。